你知道喜欢一个人需要什么吗？当我喜欢一个人时，我想把我的心交给他，只要我每天都看着他，我就很满意。喜欢一个人，让他快乐是最基本的原则，你不觉得吗？可我一点也不快乐，你出现在我生命中的每一分钟都让我痛苦。夕阳，你怎么能这么自私？